减肥减肥，我要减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脑 Miss。以上这一番话，大家是不是都会经常听到呢？几乎每一天，我们身边的人啊，不管他是有多胖，不管他是有多瘦，都会一直大喊着我要减肥。可是啊，有一些人是怎么样减都减不下来，有没有发现到呢？那为什么会有这种现象呢？其实啊，减肥并不是空口说白话，而是要努力行动。我们要有一颗持之以恒的心。再来呢，我们就是要管得住我们的嘴。相信大家都听说过一句话：早餐吃得好，午餐吃得饱，晚餐吃得少。其实啊，这就是健康的饮食习惯。除了要分好我们3餐的饮食习惯，运动也是最关键的一点。单单靠均衡的饮食还是不足够的，我们还要配合运动，才能让我们的身材越来越漂亮。更重要的是，千万不要依赖减肥药，还有就是千万不要绝食，因为这样子做呢，是非常伤身体，也非常伤害我们的健康的。如果你是选择节食减肥的话呢，后果啊，不只是让你减不了肥，反而会让你更加的胖呢。减肥的路上困难重重，但是困难的不是吃，不是喝，不是运动，而是自己本身。我们要克服自己的惰性，还要克服自己爱吃的嘴，保持良好的饮食习惯，坚持运动。这样子的话呢，每一个人都有机会拥有非常好的身材。